安利党，你把那个你们应该都有在桌面上或者哪边应该会有一个那个范例档案，那把这个范例档案把它开起来。范例档案里面呢，文字与资料函数会有一个叫151，刮胡，什么截取刮胡中字串的这个练习题。那这个练习题的话呢，里面大概需要做哪些事情？我们分别来看一下。里面其实这个逻辑非常简单。就是我要把刮胡里面的资料把它截取到 B 栏。那各位可以看到呢，截取过来的话你会发现 B 栏上面其实就有公式了。那主要我们会用到就是会有第一个是 find，第二个是 meet，第三个是 if else，所以会有三个函数哦。那可是问题你要一次把这个三个函数分别用在这个公式里面的话是蛮困难的。所以呢，我们可以怎么做呢？先分解。再一次完成，所以基本上像以这一题来看呢，我会怎么做呢？一，我会先抓什么呢？资料里面的前刮弧的位置，所以你会发现这个资料里面的那个前刮弧位置在哪里？比如说在第三列有前刮弧，再来抓什么呢？后刮弧的位置有没有？我知道前刮弧的位置，只要把前刮弧加一之后，那就是我要的第一个字。那后刮弧的话呢，就是。我的最后一个字的后一个字，所以其实简一也可以知道最后那个字啦。所以，那怎么去找到那个前刮弧跟后刮弧的位置？就是用一个函数叫 find，有没有？find 函数可以找到。另外，其实 search 函数也可以啦，有一个叫 search，两个函数其实都可以找到。那第二个就是说呢，如果我要把这些字把它抓出来的话，那当然切割的话，因为它的位置在中间，所以我们不能用 depth，也不能 right，用 middle，有没有？mid 函数。那再来的话呢，可能这里面还有个问题，就是有的资料没有刮胡，没有刮胡它会产生错误，主要是因为 find 函数，如果你找到前刮胡会告诉你第几个字，但是找不到它会 return 返还一个是 value 的错误，那可是问题我们要怎么去做这几个动作呢？其实我们大概可以拆解成大概四个部分吧，第一个就是要去什么呢？前刮胡的位置，所以你也许在第一栏的地方稍微。把那个多加几个吧前刮弧，然后呢，再来就后刮弧，也许就是把它怎么样分别，先做那个分解了然后再什么，再切割，切割那个字串，然后最后的话呢再去什么呢？最后有错误嘛所以就是可以怎么样呢？这个去除错误好了就大概可以分解啦，也许将来你的公式一定会很冗长，那我就建议你可以先分解然后再去做后续的动作，会变得比较简单。类似像这样子那当然如果好看一点的话，就是复制格式吧把它刷一下。好，那我可以分成总共会有四个动作。前刮弧的位置，那怎么知道前刮弧位置？你可以怎么样？先插入函数。利用那个文字与资料这边插入函数里面有个文字资料我是大概插入函数里面的那个 find 函数各位可以找到那个 find 函数 OK 那这个 find 函数呢它的主要的目的就是怎么样呢？某文字串在另外一个文字串中的起始位置但是后面有个叙述是 find 区分大小写。那也就是说呢，如果你里面有大小写，利用 find 函数的话，它会区分。那另外还有一个函数啦，其实你们往下找，我有一个叫 search 函数。其实 find 跟 search 基本上意思是差不多一样的，可是 find 跟 search 最大的不一样其实关键就是什么呀？大小写视为相同，意思就是 search 函数如果将来你的资料里面呢，你要区分大小写用 find。如果你不区分大小写，你用 search，所以两个其实基本上最大的差别在这里所以一定有它的不一样，不然的话两个一样的话就不会放两个。我们用 find 好了find 按确定之后的话，第一个他会问你三个问题，第一个你要找什么？find text，我要找前刮弧，所以你按 shift 加上9前刮弧，那移开之后它会自动帮你加那个前后双引号。第二个的话，within，within 是在哪里？within text 就是我要在那个 A2 里面帮我找找看有没有前刮弧第三个问题是说呢，
那你要从第几个字开始找？如果你空下来的话，它会从第一个字开始找。但是你也可以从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啦，哈，这个当然可以。不过目前当然我们只要就把它空下来就好了，它第一个找。但是呢，你会发现哦，底下会 return 值，这个是 return 值指的是它最后有没有找到？哎，最后没有找到，空下来，意思是说哈，哎，在你这个里面哦，没有前刮胡，那没有前刮胡，它会怎么表示呢？按确定，你会发现呢，它会产生一个井开头哈。Sharp 就是那个井开头后面加一个 value 哈，意思就是说呢，井在那个 Excel 里面呢，实际上就表示错误啦，就是 error 哈。这个 error 的讯息呢，后面会提示你它是一个 value 值的错误，意思就是说你给我错误的值，什么意思呢？你给我的东西明明没有刮胡，你却叫我去找，哦，然后你那边找找看哈，有没有你要有没有找什么？比如说找一颗球好了。啊，草丛里面，明明你球就没有在，明明你球就在自己的包包里面，你叫我去找，不是浪费时间？所以要跟你讲说，哦，那个你找不到了哈。OK，那你往下填满的话，哎，往下向下这个填满，你会发现哦，如果有的话，那它就会帮你出现；如果没有的话，啊，那就会一样是 value 错误哦。那一样的方法呢，你也可以怎么，再把公式哈，一样可以把它复制一下，复制之后的话呢，取消。取消，然后呢，贴到依然的一二储存格，哦，啊，贴上做什么呢？因为其实公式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就是前刮胡把它改成后刮胡，哦，这样的话呢，再打勾就可以了。那你会发现呢，它也会在找后刮胡的位置，所以向下填满。好，那这样子的话呢，我就分第二个步骤，就是先找前刮胡，再找后刮胡。那第三个步骤就是我要再把什么，把我要的那个mid 的位置哈、哦，就是把我要的部分把它切割出来。所以呢，切割出来的话呢，那基本上哈、哦，我们是用那个 mid 函数，所以插入函数里面的话，可以找到文字里面的那个什么，文字里面的 mid。好、哦，然后 mid 呢之后会问你，总共有三个问题，第一个是哎。诶你的那个资料在哪里呀、啊？哦，那你告诉我 test 哦，文字在这里。第二个问题说，那你要从哪一个字开始找啊？那我要从什么呢？从那个前刮胡的位置。不过好像这一列哈、哦、比较不 OK，我们取消一下，我们从这一列练习啊，因为这个前面是 value 错，我先避开，这样看起来比较清楚。好、哦，那一样我呢找到那个 mid 函数，哦，这个 mid 函数按个确定之后哈、哦。然后一样，哎，找什么啊？找这个刘云第三届冠军。那 start number 意思是说你要从哪一个字开始去切割啊？那我要从前刮胡的位置，哦，啊，特别注意哦，前刮胡位置会抓到前刮胡，所以怎么样？把它怎么样加一嘛，对哈？OK，因为如果你没有加一的话呢，那它就会怎么样？变成从前刮胡抓，哦，然后后面的话呢，number choice 指的是你要几个字啊？那我是后刮胡的位置，好，再减掉什么呢？哎，前刮胡的位置有没有？后刮胡的位置减掉前刮胡的位置，OK，那你会发现呢，第三届冠军出来了，可是会多一个后刮胡，好，那所以减一。那其实主要的那个意义是怎样？就是因为我从呢，怎么，从哪个字开始？从那个前刮胡的后面一个字，但是呢，你如果后刮胡的位置再减掉前刮胡的位置哦，会变成这个后刮胡的位置会多一个位置哦，所以呢，这个当然要把它减掉，如果没减掉，它会多一个后刮胡哈、哦，那大家知道一下，哎，好，那完成之后的话，我们就把它按确定，你会发现呢，就帮我切割了，然后向下填满，当然你这边也可以向上填满哈。哦那可是基本上应该已经啊、哦，差不多快要完成了，只是说会有很多的 value 的错误啊。啊，这个 value 错误，我发现哈、哦，之前常常看同学的档案啊，都有里面很多一堆的井开头的错误，但是大部分同学都好像把它当没看到就算了。哦，啊，不然的话有比较认真的是什么呢？就一个一个把它 delete 掉，哦，delete，当然你要 delete 要花很多时间，因为你报表里面一堆那个井开头的东西嘛，什么井 REF 啦，井。value 啦、井 NA 等等的哈，那当然如果说你不希望用手动去把它删除的话，你可以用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过滤。
只要是你储存格里面是井开头的所有讯息，都要让它消失的话，那你再来就是去除那个错误。错误的话呢，你可以插入函数，这个地方会需要用到一个叫逻辑的函数，逻辑里面会有一个叫 if 加 l，指的是什么呢？如果里面是有错误的话，那你要做什么处置？所以它其实里面需要给它两个资讯，一个是 value 指的就是说你这哪一个储存格啊，或者是哪一个公式，如果里面发生错误的话，你要做什么？就是把它变成没有。没有的话呢，上个礼拜有讲过吧？没有，是吧？就两个双引号，就是没有哦，就是空置串的意思。所以呢，我们按确定之后的话，第一个告诉他说我的 value 在哪里呢？哎，在前一个储存格。那如果这个前面的储存格里面呢，假如有井开头的，你要做什么？就是把它变成没有。啊，没有的话就双引号两个。这样按确定之后哈，你会发现哦，向下填满哈，哎，这个时候呢，有没有？就里面有错误的部分呢，就全部消失了。哦，啊，当然这个地方呢，你会发现呢，我们已经把最后的结果给做完了。可是问题我们是分成四个步骤，把这个结果给做出来。但是呢，如果你希望哈，最后可以怎么样呢？把它放在这边的话，那一般做法是什么？哎，也许你可以在这样的按右键，把它怎么样呢？隐藏起来，哎，也就做完了，对不对哈？不过这似乎好像不太正确啦，这有点是好像取巧的。可是当然呢，最好我们要的其实不是这样啦，我们要的是什么呢？可以把这四个步骤哈，把它变成一个步骤，就是四合一啦。啊，其实为什么需要拆解成四个步骤？因为如果拆成四个步骤之后，你会比较好理解。好理解之后的话，那接下来就是你还要学会一招，就是能够把这四个动作把它变成一个动作。啊，这个当然就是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因为很多工作里面你要一次把那个事情做完是非常困难的。可是你拆解开来之后，你会发现就变简单了。那我的习惯就是说，遇到一个问题，我先拆解，拆解完之后再把它合并在一起。可是合并的话有一些小技巧，什么技巧就是像这些啦，我先把这些把它 delete 掉，我们重来一次。如果你要把它合在一起的话，我的习惯是从里面的公式的其中一个先把它复制一下。那复制的时候呢，不包含等号。比如说我直接先 find 函数里面的第一个嘛，把不包含那个等号的这个公式先复制。复制完之后的话呢，我先取消一下因为复制完，如果你不取消，可能你点旁边会产生错误再点一下这个 B2，那做什么呢？把那个刚刚这个公式呢放在哪里呢？放在 me 的函数里面。所以我可以怎么样？最近使用过好了哈，这边最近使用过，刚刚有用过 me 的。那我第一步怎么样？test 一样是抓前面的。第二个的话，star number 就是把它刚刚我剪下的贴上，因为这个是前刮弧的位置，把它怎么样呢？加一就可以了。好，所以你可以怎么样？在这个公式后面，把它直接什么加一加一，就是找到前刮弧的位置加一，然后呢再来后面 number choice 是后刮弧的位置加上前刮弧的位置减一嘛，所以我一样贴上。那这个找后刮弧的话，就是把那个有没有这个前刮弧的这个按序加零，然后找到后刮弧的位置再减掉，所以其实这个地方也是贴。Ctrl V 贴上，前刮弧的位置，后刮弧的位置减掉前刮弧位置，再减一，哎，有没有这个逻辑跟刚刚是一模一样的嘛？那实际上我只是把公式贴到 me 的函数里面，然后按个确定。那因为这边一样是 value 错误了所以向下填满你会发现这个第一步 OK 了。可是要把这个 value 错误去掉的话，第二步的话就是再把这个公式把它怎么样剪下来，不包含等号。再插入一个什么 if l，最近使用过 if l，然后把公式贴到 value 里面，贴上 value，就是判断一下里面是不是错误。如果是的话呢，那就是给它一个双引号；反之的话呢，就是给正确的结果。按确定，那向下填满，哎，结果出现了，OK，这样应该可以理解吧？我刚刚的做法只是说什么，
把第一步的那个 phi 前括弧的这个公式先把它怎么样，先剪下来，然后呢，把它贴到哪里？贴到 mid 里面。mid 做完之后呢，再把 mid 的公式剪下来，再贴到 if else 里面。所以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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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所以你可以利用这种逻辑哦，你可以贴很多层。所以你会发现很多那种复杂的公式哦，绝对都不是一次做完的。反正做一次有没有？剪下贴回去，剪下贴回去。那你可以做到非常复杂的这种逻辑应用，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小小的技巧。那请各位稍微试一下，我们刚刚主要的那个，就是逻辑一就是把后面分成四个步骤，分别找前括弧的位置、后括弧、切割、去除错误，那会用到三个函数，在最后呢，利用那个把公式，记得哦，我习惯是选取phi 函数的时候呢，记得不要选到那个所谓的等号，把那个这个地方剪下，再贴到那个mid 的函数，然后剪下，再贴到 if else 啊，这个可能要慢慢熟练如果你熟练之后，以后即便再复杂的公式其实你也都很容易可以做出来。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哦，试一下这个 if else 的部分这是函数的解法函数的解法。那当然，等一下还当然还可以用录制剧集啦，或者是说那个VBA 可以解决所以这部分请各位先试一下然后如果说你这个公式有一些细节，假如一下记不得的话，其实在我们的云端上不是云端，在那个我们的讲义里面也有那个在第33页33页里面的话呢，也有就是截取那个。第33页截取括弧内字串的这个33页往下34页就有我刚刚做的那个步骤当然我把它拆成一二三四五个步骤那请各位也试着把这个解法先。